我那时候没有，我那时候可是完全没有吃东西耶，我没有吃血量耶，就一般的血量过去跟他找。更刺激。我到了。你们等下从营地出来，爬藤蔓上来就到了。感觉有点晚，我已经跳下来。没关系啊，你还有交易。你要多久？我觉得你是重新回来就还给我去拔东西。对不起，我来，还都要走，郑重的道歉。到了，上来，到了，你中吧。没有石头，爬起来。我有炸石头出来啊！好。要接力一下，我来，我继续。好。嗯？太早了，他还没累完。来换我的。你那边？我把那个猪在我那边，什么东西？露猪咯。那个我不知道怎么讲啊。龙抗炮，龙击炮。哦，龙抗啊，算龙抗。我想说，怎么亮？哦，抓紧不放，真的好。真的好。为什么它只能是每日？我想以后都吃它。以后吃不到它，我该怎么办？凉拌。睡了。好，请收手。哎，确定？哎，爆完了吧？爆完了。他的头怎么发射？我没死到。啊，这边有一个，我看到。在寻找总火石。他头在土里。好，可以。要从背上慢慢爬过去。来了，接力。就把它抽没了，我们看到一颗。挂了吗？没有吧。我以为他会挂。乖乖的。我不去
护子弹。真的好强哦！流口水流到外面那个岛上去重钻，这感觉是 bug 哎、欸。可是很久了、欸，这从 PC 就到现在都还PS 到现在都还没改、欸。是哦，所以这是政策。对啊。好强！我看那些快速速刷最也是三个多月的影片呢、啊。哎，可以刷了。好，我断。去哪里？这世界看不到瀑布啊！我不是打不过了。有爱将，感觉什么都搭达人就觉得很好玩。耶，快吃达人！啊，去巨魔吧，看谁要开。我先去上厕所。都是。所以我回来了。谁的啊？不知道。还有谁还要生的啊？没有，我现在想锁着的兵员了，打你们的就好了。我已经有了。用锁啊，等之后再降就好了。两个是七，我就对不对？看一下我的兵，好，我的巨魔之地有大熊爪、大熊柴、飞雷、熊爪、垃圾啊！我看一下。他说有现成的古龙就打。我有古龙，不知道哪里来的，然后一个红龙。我是火龙、雷狼、黑红。灰红哦。灰红啊。那节操的吧。
一下，我换装备。不过不知道是哪里的兵种。没差、啊，又要打一堆长角了。喂，我跳 arrow 了，我把这个 arrow 记起来，等下去查一下那是怎么这样。您尚未除子于繁星之类的，一定不会有这个。这个木石东西好像有点近。哎，你跟我的 arrow 不一样哎、欸。哦，是啊。对，我是直接从西欧什么鬼的。到了，好，哎、欸，好像是普通的，哦，对，普通。我看可以叫什么？通通都给你摸。雷光归来的雷啊，没有熔岩地带。差点击中他的，我还想说，为什么节操都没有熔岩地带？愣了一下，怎么可能没有熔岩地带？对呀，想去野边啊？冰咒的血量怎么剩67%？啊，我没打过他，怎么？啊？不知道，我就挂。看一百耶，我看67耶。你们两个是？阿赫，开系统不一样吗？一样啊。不同的。哎呦，他变回100了。啊，一起死了，对不起，没关系的。没有没有一起死，我是跳下来刚好被你炸，我没关系。没有，我说 nice 啊。而且我们，我是看到 nice 爆炸之后。一起死了，更变装备。我一跳下去，是妹妹爆了一个，还蛮爽的。少放一个爆头。啊，手碎，好兵走。正品生物博士来啦。我为什么那么卡？完了，你也要 arrow 了。我怕啊，你这把死。
吹口哨吹好慢哦，好恐怖哦。那效能再改再低一点的话，就变成马赛克了呢。马赛克猎人回归最原始的魔物猎人，真的是最原始的魔物猎人。来来来来，我把你过来。啊你，不要冲动。我采集。墙挡到碰不到他，他还是喷的、欸，狂喷我哎、欸！而且他前面盖了一座墙，我看不到他是不是在喷我。当捕食的好处、啊，我们的物资永远比别人多。待之中，是哟、哦。哎、欸，没虫子。哦，显得好累。很累啊。就叫你把地质学拔掉，你捡的速度就两倍了齁。那我喜欢0.5倍啊。好，你想想你当时地质学拔掉，那捡的速度两倍快。哦，损失也是两倍快。游戏突然都没有什么速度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？两倍快的游戏没什么速度啊，我需要慢慢来。我干，怎么会那么卡、啊？是不是这次害的啦？有可能啊，他的那个冰雪效果让你的效能变差了。之前的阎王就有这个武器啊，可是我没有啦，我不知道。我操！哦，危险！哦，擦边。这是谁的？啊？你的吗？你留哪几个是七？那五等以上啊？哇，森林
啊，五身体是刚好是五，然后龙岩还有一个大大一中啊。嗯。他就龙岩跟大一中两个而已啦，啊，其他的都是没有的。没有，只是好奇哪个五以上而已。要开始我的计划了。什么计划？哦，毛集计划吗？嗯，毛计划。集聚化，集聚化，毛集聚化，干嘛啦？跟我说了，我才能换隐身装啊、欸！那不是必备的吗？跟弟子学一样啊。是啊，我需要攻击力，我要换滑空装上来。黑角龙，而且等一下又要改那按键了，驱车。爸爸，他跑去哪里？嘣嘣嘣！没有森林毛鸡。哎、欸，它在下面。好，顺便把我的快捷键改掉。又跑掉了。到了，我到了，那就上吧。反正先要等改他那个。没、欸，又好了，搞毛、哦！哎，我被卡墙了，该撞了。转的那么大圈，哎、欸，又找我中到。挂了，好，来不及打闪光弹，睡觉喽、啊，睡觉喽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解毒剂不能先吃哦，烂呢、欸。什么叫解毒剂不能先吃？我就是解毒草啊，我要。可以来帮我。好，我看到了，快跑！还炸两次。热鱼住人的人啊，有我看到了。鱼住，鱼住，鱼住，不是一个三国的人名吗？靠腰，我想要灌篮高手的那个。哦，对啊，对啊，我记得也是一个人名啊。灌篮高手啊，三国们叫鱼住的。有啊，赌多少？没有吧，我知道有个住，但是我不知道是谁。佐助啊。哪里头？佐助是三国的吗？还是？嗯，三国忍者啊，没看过。没有没有。好，可以。哦，角龙。啥子给？你啥子给？拿路透。妈，臭虫！不要给我在那边乱哦，臭虫！我看一下、啊、这个马方位，我猜在这里吧。这，那、啊、我猜这里耶。哦，我猜的蜜虫大军。好大军、哦，好了吗？靠，没有没有大军呢。是吗？对啊。我觉得在这里啦。对啊。哦，你要拍哦。厉害。他为了矫正他拍了一下，对，我说的没有错。尿尿没对准小便斗要拍一下。啊，他是不是在空中 ？Slow。是啊。
光的罐，巨钱罐。还要打啥？我选人去吗？金火吧。你说打一种的？对啊，一张。好啊，我就叫他出来。搞出来！来喽！わかりまして。现在 PC 版的那个改的好烂哦。以前不是按全部领取，全部只要按个左键、左键、左键就好了。哦，对啊，他现在还有一个宝。对啊。怕你卖掉，有些人会卖掉。按错。金火，好了。他要个设定说，确定要有什么懒人提示、傻瓜提示。抓小金，我要换种子卖了。绝土毛吉在哪里？山丘。山丘好。越过山，大家不用怕，我有吃。博士，越过毛吉。越过毛吉。我要点数。八百点数。我在想，这八百点数算不算在那个讨伐里面呢？你懂我意思吗？不懂。狩猎三个危险那个啊。对啊。对啊。我在想算不算在那里面？对啊。又有一个绝土毛吉，两边都有哎、欸。赚了。干你不要吼哦。哦。小金绝土毛吉。哦。不对，我上次大小金了，没金火。金火突然经过毛吉跑掉，气死！靠，我的毛吉！你看看还有没有？我有抓到了。哇，毛吉！然后有火爆毛吉，哇哦！会不会太多了？在黑的地方有火爆毛吉，不会，我上次也是这样抓。在哪里有火爆毛吉？黑的。然后岩浆的地方是普通毛吉。金银火龙，哇哦！我声音啊！我先刚才听到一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我刚刚听到是啊，一张地图不是有那个吗？雄雌火龙都会这样子叫。叫过来了，一起打架了是吧？对。啊，我还要玩锤子吗？怕，我有点怕、欸。真的、欸，他们两个在一起。我换武器。还好我先换的。小金火爆毛巾。汇报一下，调查。哦，还没开打就有3600点数了，真棒！我怎么看晚安张，怎么念？捧个吗？捧个是这样念的吗？捧个，你这是叫苹果吗？捧个，这是捧啊，然后各位的各啊，捧个啊，名字好可爱哦。好了。该绝，来吧，同时狩猎。好啊，狩猎小厨。谁先？我还在吃饭。那种，我还在跑步。带什么冲比较好？水、火、龙、雷吧，两个，一个雷三星，一个雷二星，另外一个雷有，另外一个水有二星吗？我说龙吧。两只都不怕龙啊。哦，水哦。两只都，一只水三星，一只水二星，另外一只颠倒，看你要带哪一个。好啊，主要是力战金火吧，他应该比较强，所以银火就算了。
走了。我们两个在同时在那边飞。我已经想象接下来的灾难，我怕。谁先上啊？绝对不会是我。可能不是你，就是你了，上吧。啊。被吼了。来了，算了，老郭，你怎么被打了？干 ！Oh my god！ 等一下，我明明防下来，可是我。不是你啊！滑片不知道敢不敢走，敢不走？敢不走？哦，来了，我看到了。换笛子好了。哦，神反！哇，两只都在干掉我！我看到了，好可怕！我回去换笛子。好，还是吹个能救命的。更变装备！天哪、啊，天哪、啊！好险，我是灌通弹啊，一次灌两只啊！天哪、啊，我完全没办法发射。哦，哈，武器混合双打。哇！哎、欸，你死了我也没差、啊。讲这么过分的话，不怕不怕不怕啦！我伤心伤心伤心啦！我上错了，这音符很白，我是两颗键同时按的，竟然五个，还是负责那种资源的。飞喽！天哪！哎，有个年糕过来了，真可怕！有个红豆年糕经过了，但是我可以吃这个，这个哦，要许我擦边啊！萤火走了，睡。哈？土沙龙在睡觉。萤火，然后金火可以撞了。他不把你熏到迷迷冒冒。沙龙呢？红刚讲的啊，列车来了，红豆年糕。哇，他又要回来了！哇，听到那个叫声，不要了。
看到了急速飞过来了。哎、欸，我没有打过力战的捕杀哎。我的力战屠杀东西是金蝉，好笑死！真的假的？不意外啊！你根本看不起他。这倒是真的，无法否认。他在另外一边还好。我射下来的吼。哦，后面的突击龙一直被你打到，天哪，他快死了！突击龙不要死了，突击龙不要死了！睡了。突击龙，撞突击龙！哎呀，突击龙有一头被你撞死，是不是？哪有，那被你射死的啦！我射死了。我只要听到说快要死了，我想要没死，再撞一次。嗯？那等一下，哦，萤火走了，老妖子，看到你。突击龙被，哎、欸，还没死哎、欸，有一个两个倒了。这样，那今天我的电脑突然重开，那个我们家突然停电，然后就想说啊，那让电脑休息一下，就不去开它。没有后续了吗？我想说这样应该就不会说就是会卡还是怎样，让电脑休息啊。对啊。